马上好了是吧？就是要吃刚出锅的。美味双小泡，好吃我知道。临平朱文英点心店，2个人22。这里呢是临平的老城区，你看看这个房子都是80、90年代，往往好吃的这种小吃店、点心店就藏在这种居民楼下面。听朋友说这家说做的非常不错，所以我们今天来看看到底做的怎么样。这个都包了浆了，说明它起码开了几10年了。太尴尬了。哇，你这家店开了好多年吧？我看你这块牌子都包浆了，30多年了。哇，有块稳定蛋包。这不点没了。来，要的，10个煎饺，6个煎包，一碗馄饨。报下一步马上出来。好嘞，可以整。馄饨吧，馄饨1碗就行了。3分钟后面。到我们了吗？老板给我10个呗。啊，他们没了。好嘞，我先吃啊，等下付钱啊。好。然后煎包出来了，一起付。哇，这个是刚出锅的。这个有汤汁。这汤汁做的还油润，肉很新鲜。这个稍微小一点啊，但是肉呢给的相对来说少了点，对，皮比较厚一点，稍微有整油。你看上面多少油。小馄饨是谁的？这个馄饨啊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手捏小馄饨。什么叫手捏小馄饨？就是肉往里面捏一点点的。这馄饨做的，我没有吃到肉。我说你吃不出碱味吗？吃的很重。这个馄饨，煎包好了吗？来了。好，给我6个。好嘞，谢谢。它这个为什么会呈现这种表面不是很清爽的感觉呢？就是油放太多了，皮煎的不错的。这个才真正刚出锅的。馅料呢跟饺子的是一样的，放了一点点葱，有一点葱香味，就是很绵的，不筋道，粘牙了是吧？那种感觉呢，就像隔夜的或者蒸过2次以后的这个馒头包子一样，对吧？我是不是说的声音太大了？整体来讲，肉还是新鲜的，就是太油了一点。多少钱，老板22，包吃1块2。好，小吃1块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